empty hearts and neon lights. They're playing with my mind. Gotta get out of here tonight. Oh, I wanna run off and fly. And I'll tell myself it's fine to be alone, just to find somewhere tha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. Oh, oh, oh. I hate all this overthinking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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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 The more I swim, the more I'm sinking. Take me to a world of silver. No more heartbreaks, tears, painkillers. Take me somewhere unfamiliar. Bring me back to where we started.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asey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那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下非常特别的产品，就是索尼的 DV。那我手里呢是有两台，一个呢是索尼的 AX53， 然后另一台呢是 AX43。那说到这台 DV 呢，其实还有一个故事，在几年前呢，其实是我入手了这台 DV， 然后当时呢我用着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个相机怎么这么大呀，然后有点沉，拿在手里。然后当时呢非常火的一个相机呢就是佳能的 G7X Mark II， 然后我当时就惦记这台相机，所以呢我当时买了这个 DV， 用了大概半年的时间，我就是里外都不喜欢，然后我就给它卖掉了。然后后来呢我就入手了佳能的这个相机，然后呢但是我在今年呢又开始觉得，哎 DV 又变得更香了，然后我又给买回来了，并且呢同时买了两台。那 AX53 呢它上市的时间呢是2016年， AX43 呢是2020年。然后呢这两台相机的它的区别呢就是一个带取景器，另外一个呢没有取景器，然后它们其实我用下来的感觉呢都差不太多。那说到这一台 DV 呢，我为什么会入手呢？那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啊，就是我现在基本上平常就是外面出去录 vlog， 我都是会用这个大疆 Pocket 3来记录。那大家都知道这台相机呢它是没有长焦端的，然后主要还是广角，所以呢我一般就是自拍的时候呢用大疆非常的多。然后我就发现啊，就是很多远的场景啊，或者是特别小的一些场景，然后你就是无法就是用长焦来 zoom in， 然后没法就是拍摄大一点的这个景观。所以我后来就觉得，哎，我平常就出去呢可能会带一个长焦的镜头，但是呢我外出的时候又觉得特别麻烦。然后虽然我每次带了一些镜头，但是我可能在外面的时候并没有去换这个镜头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可能担心它进灰啊，然后还有就是很大的一个负担吧。那这个镜头的素质呢也是非常的好，因为它是蔡司的镜头，然后呢它是采用有20倍的变焦，而且它最广角的广角端呢是26.8，然后长焦端呢是536毫米，所以呢就是非常的广，然后呢也是非常的长焦，非常的棒。所以说我觉得就是可以，如果你出去旅游的话，就带这一台相机的话，就是可以拍摄所有的你需要的画面，完全是没有问题的。因为它的这个屏幕呢是可以翻转过来的，像我这样拿着自拍的话，哎，真的是很好，我觉得就是体验感非常的棒。那现在这里呢就是一个广角端最广的，然后呢就是如果广角端我觉得用来自拍的话呢也是完全 OK 的，整个人就是也不会显得非常的大，也不会有大头的这种感觉。然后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在后期加一个滤镜，加一个美颜，就非常棒。所以如果真的就是如果用它拍摄 vlog 的话呢也是可行的。但就是拿在手里这样自拍呢，相对来说还是有一点点重量，因为呢它这个 AX53 它的重量呢是635克，然后 AX43 呢它是560克，所以说呢相差一点。然后呢就是拿在手里其实还是有一点点的重量，它带有5轴的防抖，而且就是你出去手持拍摄的话呢其实是完全 OK 的。不过如果你要是切换到长焦端的话呢，它的这个防抖效果就变得非常的差了，而且切换长焦端之后呢，它画质呢也会有所下降。那它的5轴防抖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是我这样晃的时候，它镜头呢是可以起到防抖的一个作用，在这里能动的。那最近一段时间呢，我就拿了这个 AX53呢到海边，还有就是去 Legoland 去拍了一些视频，然后我就觉得真香。因为呢，就是如果你是在特别晴天的情况下呢去拍摄，它的这个画面呢还是非常的漂亮，然后它对焦也是非常的好，几乎就是很少会有失焦的这种情况。我其实还是主要作为一个备机来使用，因为我平常出去拍呢，就是大多数还是为了考虑方便，就是用这个 Pocket 3，因为它比较小巧嘛，又比较轻便。那这台呢就是作为
为背景，如果我想就是拍摄远景的话呢，就是直接用它 zoom， 非常的棒。而且呢，就是无论是怎么拍啊，我都觉得就是拍摄出来那种画面呢，会有一种千禧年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很复古的这种。那这款 DV 呢，其实它是没有 log 的，它也就是说你拍摄的时候呢，它是可以拍摄就是4K 30帧的这样的一个画质。然后呢，其实就是如果你想进行后期去调色呢，其实是不能的。但是呢，我在这个我拍摄视频的这个基础上呢，是加了一个滤镜，然后就直接把滤镜套在上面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其实也是起到了一个调色的作用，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颜色加深呐，或者是调到你喜欢的这种电影感的这种风格呀。那最主要呢，我觉得它这个防抖又很好，所以你在走路啊、拍摄一些vlog、一些画面的时候呢，用手持拍摄的话呢，是完全 OK 的。这里呢是一个麦克风，它是有5.1，也就是5声道的这个麦克风，然后有个5个通道的指向，所以在各个方位呢，它都是可以完全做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收音效果。Earth is curving away, so you can't see anything. So why is the water ain't going? 那如果你想接麦克风呢，它的这个顶端呢，其实也是可以去接麦克风的。这里呢是可以打开的，然后这里是有一个麦克风的接口，然后直接就可以插到这里，然后你可以把麦克风固定在顶端，这个小盖子一打开就可以了。然后你不用的话呢，就可以盖上。旁边这里呢是有一个拍照的一个按键，然后在旁边这里呢就是可以切换视频和拍照模式的一个按键，就非常的方便。这后面这里呢也是可以打开，然后可以就是一个用那种用线充电的一个接口。那当然了，平常你也可以不需要用线，也可以直接把这个电池拔下来，然后用这种快充的一个方式去充。那其实就是它这个电池设计的就比较突兀一点，如果把电池拿下来，这样看起来就非常的小巧了。但是呢，它这个电池设计的就是这样，但大家不用担心，它其实不会掉的。然后这里就是它的这个取景器，可以给它拔出来，然后可以调整这个角度的。那这里就是一个按键呢，就直接如果你想开始录制视频的话呢，就按键就在这里，直接一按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呢是可以直接切换到photo， 就是拍照用的。那它的拍照的像素呢，就是1660万像素，但拍的照片的画质呢，也还是 OK 可用的。如果我们想开始录了，就把屏幕一打开，它就自动开机了。然后这边呢是有一个 SD 卡槽，直接就把卡放里面，很方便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功能，就是这个是有一个夜视仪的功能，一打开在晚上呢，就是你可以拍摄那种像夜视仪一样，非常的清晰，很棒。旁边这里还有一个 HDMI 的一个接口，真的就很方便。而且呢，它的这个屏幕就是可以这样旋转，可以旋转过来。如果你自拍的情况下呢，就直接拿过来，就真的是很好。那另外呢 ，AS53 和 AS43还有一个区别，就是这里呢是有一个变焦环的。那平常我一般很少用到这个变焦环，因为我一般喜欢就是用这个上面的这个变焦的拨杆，然后就非常的方便。因为单手持的话，直接就这样一拨动，它就可以变焦了。那这台呢是 AS43，然后呢和53呢其实区别很小的，因为它们的画质呢，还有就是它的防抖然后包括它的这个视频规格呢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最明显的就是这里没有取景器以外，唯一呢就是这个前面这里呢是没有这个变焦环的，然后那它是不能变动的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屏幕亮度呢会暗一些，然后另外呢就是它的这个重量其实会更轻一些。而且这台相机呢，我当时是在 Facebook 上买的，我当时是花了$400，然后感觉真的是很划算。所以我就是原本是用了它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有一天我在外面去拍摄就是 DJI 的一个无人机的时候呢，就用它来录制，就画面真的是一下子让惊艳到我了。然后我直接就是盲拍的去对焦拍摄这个无人机的这个细节，没想到就拍得非常的清晰，然后我瞬间爱上了这个 DV。所以呢，我后来就又决定入手了 AS53，然后另一台呢我是原本要出掉的，但一直还没有去卖掉，然后就2台现在都在手里。然后我觉得就是用了 AS53之后呢，发现其实它的这个就是取景器呢，也是就没有那么好，没有想象的那么好但是还是可以用的，因为它比较小，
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取景器的这个小孔啊，就是非常非常的小。然后镜头的前面这里呢是有一个环的，这里呢其实是可以加滤镜的。当然，如果你就是担心你的镜头进灰呀，或者是如果你可以想放一些就是比如说UV 镜啊，你就是可以放在这个环的里面，就直接装上去，非常的方便。那这个电池呢，它是现在我手里的这个呢是1900毫安的，那它还有一个尺寸大一点的这个一个电池，然后呢现在没在我手里。然后我出去拍摄的时候呢，就是一天拿这一块电池呢也是足够了的，一般我都是用不完的，因为我也不可能一直都拿着它去拍摄那么久，也就是断断续续的去拍摄一天的话呢是完全 OK 的。那如果你就是要长时间的坐在那儿拍摄的话呢，你当然可以选择额外再配一块电池。DV 相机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我拍摄很长时间的话呢，它也没有就是过热的这种情况，目前还没有，可能是我拍的时间不够久吧，不像就是我用佳能的一些相机，可能就是卡片机啊，就是拍着拍着就热了，然后就可能需要关机。所以大家都知道索尼的相机呢，它一个是对焦非常的好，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也不会那么快就是过热的这种情况。而且它底下呢这个相机的底部呢也是带有这个螺纹接口的，所以也可以就是把它架在三脚架上去拍摄呢，也是 OK 的。所以这台相机我觉得我会一直留在手里，不会再卖掉了。现在呢我觉得就是出去作为一个备机真的是太方便，尤其是拍摄，就是如果小朋友在很远的地方，之前我们去玩这个水滑梯，在酒店的时候呢去玩水滑梯，然后我就是坐在很远的位置，然后我就完全可以去拍摄到这个画面。我觉得真的就是感觉有一些很珍贵的画面完全就可以捕捉到。那如果我要是只拿大疆的这台去拍摄，可能就拍摄不到那么远的画面了。所以我觉得就是作为一个备机来说的话呢，简直就是太棒了，而且价格又很便宜。那我这台呢当时也是在 Facebook 上的一个人那个手里买的，当时是花了675美金。然后其实如果大家买，可以就是在网上一搜，它的目前官网还在售的，所以呢这个当时好像价格比我买的这个价格要贵一些，毕竟是全新的啊。而且呢它的屏幕呢就是大家可以看，这屏幕可以放到侧面，也可以就是翻转过来，它屏幕呢就是可以触摸屏的。但它里面的功能呢就非常的简单，然后大部分就是可以调一些画质啊，然后白平衡什么的，就是它的功能没有那么的复杂，没有那么多可选的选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像一个傻瓜相机的这种感觉吧。而且呢，如果是除了自己去使用以外呢，或者可以送给父母啊，就是如果年长者去使用的话呢，也非常的方便。那如果没事儿就是录一点视频啊，录一点生活记录啊，也是非常的美好，我觉得。那这段时间呢，除了用 DV 拍摄一些视频记录以外呢，其实在我平常拍摄照片的时候呢，是又带了一台相机，也就是这台最新入手的富士的 X160。然后我之前呢是第5代，然后当我把它给卖掉了，所以说呢，我现在入手的就是第6代。那在我下期视频里呢，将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第6代的一些使用感受，还有一些照片分享。那如果大家对我视频感兴趣的话呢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为我的视频点赞留言啊。然后我们就下期见啦，拜拜。